我们可以先了解一下微信小程序里面的跟网络相关的接口。小程序可以请求我们的后端应用的接口，你可以在本地去配置一下，让互联网可以直接访问到我们在本地开发环境上面的服务。宁浩网呢有一个专门的课程叫在互联网访问本地开发环境，里面介绍了具体的方法。在微信小程序里面可以请求的地址，我们需要呢先去配置一下，先登录到小程序的后台，打开设置，开发设置，在服务器域名这里面，你可以去把自己的后端服务的地址呢放进去。这里我添加的后端服务的测试地址是 sandbox.nihao.net。填写好了这些地址以后，我们再打开微信的开发者工具，打开详情、域名信息，这里呢会出现我们设置的这些域名。我需要的后端服务接口呢是在本地电脑上，位置呢是在桌面上的宁浩 sandbox。在宁浩网的 GitHub 仓库里面，你可以找到这个项目。进来以后，我们可以再启动一下，输入 npm start， 再新建一个标签，然后用 SSH 去打一个通道 ，SSH 加上几个选项，再加上一个 R7689:localhost:8080，配置一下登录的信息 root， 后面加上服务器的 IP 地址42.120.40.68。这个具体的方法你可以去参考在互联网访问本地开发环境这个课程。现在我可以直接通过互联网访问到我本地的开发环境上面搭建的服务，这个地址就是 https sandbox.nihao.net。